我喜欢吃水果。我喜欢吃水果。我们赢了比赛。我们赢了比赛。它很美丽。它很美丽。 我有一只黑猫。我有一只黑猫。我现在得走了。我现在得走了。这里很热。这里很热。 我的书很有趣。我的书很有趣。我喜欢听音乐。我喜欢听音乐。天是蓝的。天是蓝的。 我渴了，我渴了。外面很冷，外面很冷。他有一顶红色的帽子，他有一顶红色的帽子。 现在已经晚了。现在已经晚了。我们有一所大房子。我们有一所大房子。我喜欢土豆。我喜欢土豆。 咖啡很热，咖啡很热。我有一件漂亮的裙子，我有一件漂亮的裙子。他说法语，他说法语。 房子前面有一棵树。房子前面有一棵树。我累了。我累了。他笑起来很漂亮。他笑起来很漂亮。 猫在沙发上睡觉。猫在沙发上睡觉。我爱巧克力。我爱巧克力。夕阳西,西下。夕阳西下。 我有一辆小汽车。我有一辆小汽车。他戴着眼镜。他戴着眼镜。树上有一只鸟。树上有一只鸟。 我们是朋友，我们是朋友。我喜欢看小说，我喜欢看小说。大海很平静，大海很平静。 冬天下雪，冬天下雪。我有一个红色的背包，我有一个红色的背包。他在恋爱中，他在恋爱中。 他是一位音乐家。他是一位音乐家。我们要去电影院。我们要去电影院。我喜欢花。我喜欢花。 火车中午出发。火车中午出发。他跳舞很好。他跳舞很好。他有一部手机。他有一部手机。 我们有一只猫和一只狗。我们有一只猫和一只狗。我喜欢旅游。我喜欢旅游。公园很大。公园很大。 天上有云，天上有云。我有一本新书，我有一本新书。他住在巴黎，他住在巴黎。 它又大又壮，它又大又壮，好美，好美。我喜欢绿茶，我喜欢绿茶。 猫吃鱼，猫吃鱼。秋天经常下雨，秋天经常下雨。我们要去海滩，我们要去海滩。 我喜欢拍照。我喜欢拍照。博物馆每周一闭馆。博物馆每周一闭馆。他弹吉他。他弹吉他。 我们有一个小花园。我们有一个小花园。我喜欢动作片。我喜欢动作片。冬天湖水结冰了。冬天湖水结冰了。 他去上学，他去上学，他很高兴，他很高兴。我喜欢海鲜，我喜欢海鲜。 咖啡太浓了。咖啡太浓了。天上有一架飞机。天上有一架飞机。我们喜欢看星星。我们喜欢看星星。 我喜欢蔬菜。我喜欢蔬菜。河水很深。河水很深。他每天锻炼。他每天锻炼。 他在办公室工作。他在办公室工作。我们度过了一个美好的夜晚。我们度过了一个美好的夜晚。我喜欢写诗。我喜欢写诗。 猫很懒惰。猫很懒惰。他说西班牙语。他说西班牙语。他每个周末都骑自行车。他每个周末都骑自行车。 我们有一个美丽的花园。我们有一个美丽的花园。我喜欢浪漫喜剧。我喜欢浪漫喜剧。山很高。山很高。 他是一名英语老师。他是一名英语老师。他星期六打网球。他星期六打网球。我们在花园里烧烤。我们在花园里烧烤。 我喜欢热带水果。我喜欢热带水果。咖啡馆营业至午夜。咖啡馆营业至午夜。他喜欢看恐怖片。他喜欢看恐怖片。 他对坚果过敏。他对坚果过敏。我们每年夏天都有家庭假期。我们每年夏天都有家庭假期。我喜欢登山。我喜欢登山。 猫抓住了一只老鼠。猫抓住了一只老鼠。他是一个素食主义者。他是一个素食主义者。他在一个团队里踢足球。他在一个团队里踢足球。 我们有一只经常吠叫的狗。我们有一只经常吠叫的狗。我喜欢游乐园。我喜欢游乐园。夏天海滩很拥挤。夏天海滩很拥挤。 他喜欢科幻小说。他喜欢科幻小说。他在冬天滑雪。他在冬天滑雪。我们有大量的乙烯基收藏。我们有大量的乙烯基收藏。 猫害怕黄瓜。猫害怕黄瓜。我们明天早上离开。我们明天早上离开。他总是迟到。他总是迟到。 我喜欢这首歌。我喜欢这首歌。我去拿咖啡。我去拿咖啡。他很爱运动。他很爱运动。 我们有个约会。我们有个约会。